大家好，夏天又快到了，今天要做芒果千层蛋糕，准备的食材有2颗鸡蛋、鲜奶350毫升、冰糖45克、面粉45克、鲜奶油150毫升、砂糖30克，还有芒果。准备好就一起来做吧。首先，我们先将面粉、冰糖以及2颗鸡蛋搅拌均匀。我有刻意调整了一下面粉的比例。这个比例吃起来会比较柔软，如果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看哦。看到冰糖比较不容易溶解，但冰糖吃起来比较不会死甜。接下来我们分次加入鲜奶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我们过筛。过筛后会有没有溶解的冰糖，我们可以隔着网子放到液体里面搅拌一下。溶解之后，我们来煎可丽饼吧。先在锅子上抹上薄薄的一层油。我们可以使用制具去规范它的饼皮大小。轻轻地倒上可丽饼液，这时候要快速地让液体覆盖在整个面基上。我们稍微用筷子让制具跟饼皮脱离。我们轻轻地用铲子让饼皮跟锅子脱离。沿着边缘，我们使用铲子慢慢地拉起来。翻面后煎个30秒就完成一片咯。准备完饼皮后，我们来准备鲜奶油吧。准备150毫升的鲜奶油，加上30克的砂糖。先将糖搅拌至溶解。因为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可以将鲜奶油隔冰水降温，这样子会比较容易打发哦。我们可以看到鲜奶油的纹路越来越明显了，记得不要打过头哦。差不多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准备芒果的部分。这次我们准备的是玉锦芒果，
一切开芒果，芒果的香味就扑鼻而来了呢。大家看这个籽这么的细薄，不得不赞扬台湾的芒果真的是一级棒呢。有机会来到台湾的朋友，一定要买芒果试试看。我们将分割好的芒果用汤匙慢慢的挖下来。挖好之后，我们就来组装吧。我有另外准备一张比较大的饼皮，可以盖在最外层。接下来我们用多余的芒果果肉装饰一下吧。谢谢大家收看，喜欢请订阅我哦。